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12月17日。中国前外交部长秦刚已经失踪快半年了，他最后一次露面是6月25日。最近呢，在国外的媒体有一种说法，说秦刚其实早就死了，在7月的时候就已经死了。他们引用的是美国一家政治新闻媒体叫做《政客》的报道。按照《政客》的说法，说在今年6月底，俄国外交部副部长鲁登科访华，见了习近平，跟他透露说秦刚把中国核武器的资料给了美国，然后呢，秦刚就被抓了，在7月底就死在了北京的一家医院，说不知道是被折磨死的，还是自杀的。其实早在7月中旬，秦刚因为有3星期不露面了，引起了人们对他的下落的猜测的时候，当时在中文网上就有传言说秦刚已经死了。那个时候呢，还有人在推特上给我发私信，跟我说秦刚已经在北京医院死了，死得很惨的，是自杀死的。说这个消息呢是绝对可靠的，是北京医院的人告诉他的。但是呢，我对这种小道消息呢，从来是不轻信的，那所以呢，我也没把它给公布出来。那么现在，这些国外的媒体都在说这事，就可靠嘛？他们的信息的来源是美国的那家叫《政客》的媒体，《政客》。这个是很正规的一个媒体了，信用还是不错的。但是呢，关于秦刚死讯的这条报道呢，是很奇怪的，还因为呢，他没有署记者或者作者的名字。你想，对这么重大的独家的报道，如果是真的话，那记者这是很好的一个出名的机会啊，他为什么不署名呢？是不是心虚？觉得这个隐私其实是靠不住的，怕以后被戳穿了，之后很丢脸，所以呢，干脆就不署名了。所以这个是很奇怪的。另外呢，他说，信息来源是能够接触到中国高层的人告诉他的，是匿名的。当然这种匿名的信息来源不一定说就靠不住的，但是呢，你这个消息来源如果是直接的第一手的，那么就比较可信。比如说如果是中国高层有人透露的，或者呢，某一个中国官员透露的，或者呢是医院的人透露的，那么呢，这个就比较可信。你说是能够接触到中国政府高层的人透露的，这算什么样的消息来源嘛？有很多人都可以自称说他能够接触到中国政府的高层的，特别是在中文网上有很多都是这么自称的，被人们戏称为是中南海听床师。那由于在7月中旬的时候，网上已经有这种说法了，就是这些中南海听床师说出来的，一个个呢都说的好像是极其准确的，这就让人怀疑你这政客的说的
什么能够接触到这中国高层的消息人士透露的，是不是就是从中文网上的这些所谓的中南海听床师那里听来的呢？不仅是这政客的报道的这个消息来源呢，是很可疑的，他报道的这个内容也很可疑。他说是俄国外交部副部长向习近平说的，如果说俄国政府真的掌握了秦刚叛变的这个秘密的话，那么为什么只派一个外交部副部长来谈呢？完全可以由普京直接就打电话告诉习近平了，对不对？如果要派人把这个证据带过来，那么呢应该派一个级别更高一点的，比如说就派外交部部长来，那样才能够见到习近平了。你派一个外交部的副部长来是见不到习近平的，只能是对等的接待，那就是中国外交部的副部长或者部长来接待。当时的确报道的是中国外交部的副部长马昭旭还有秦刚部长去会见了那个鲁登科的，没有说这个鲁登科去见习近平的报道的。因为那个时候刚刚发生了瓦格纳兵变事件，所以是很可能这个鲁登科之所以访华是来通报这个瓦格纳兵变的事的。另外呢说秦刚把中国核武器的资料会给了美国，这是呢也是很可疑的。秦刚并不是中央军委的人，也不是中国军方的人，他是外交部长不是国防部长。中国在军政方面是分得很开的，你作为一个外交部长是不可能的接触到什么核武器的秘密的资料的。那退一步说吧，如果秦刚由于某一个原因某一个机会掌握了中国核武器的绝密的资料，他为什么要把它交给美国呢？秦刚都已经当到了副国级了，美国能给他什么好处呢？能够给他比中国的副国级更高的待遇吗？那中国的副国级在中国那就是人上人了，美国是不可能给他更好的更高的待遇更多的好处的所以呢这个也是说不通的。然后这个报道说说能够接触到中国高层的这个消息人士说秦刚已经死了，但是死在医院，怎么死的不知道。而你连秦刚死了这么绝密的消息都知道，但是呢连他怎么死的，是自杀了还是被虐待死的，这基本的事实都不知道，这个是不是也很奇怪？而且他提出的那两种可能也是很难说得通的，说秦刚可能是被折磨死的，这个呢就是对中国国情不了解，以为抓了人就会受折磨的其实中国的官员特别是高官如果落马了被抓了是不会受折磨的，因为办案的人得给自己留一条退路的，万一这个落马的高官东山再起了呢，或者呢万一自己以后也落马了呢，他也不希望有人来折磨他，所以是有这么一个惯例，对一种高官是不会去折磨他的，也没有必要去折磨他的，
被抓了以后遭到折磨，那是中国老百姓或者低级官员才会享受的待遇。然后说秦刚自杀了，这种可能性呢也是非常的低的。一个高官被双规之后，首先要保证的就是他不会自杀，那是一天二十四小时都有人全程的监控的，你想自杀那是没有这个条件的。所以政客的这个报道那是不可信的。当然我并不是说秦刚一定就没有死，一定就还活着，说不定他由于突发某一种疾病被吓死了，看到来抓他了吓坏了吓死了，或者呢还真的找准了什么机会利用看管人员的疏漏自杀成功了。这种可能性当然也是不没法说百分之百的就把它排除的。但是话说回来吧，如果秦刚真的死了，对于中国政府来说呢反而呢是一件好事，因为就可以说秦刚是突发疾病死了，比如心脏病突发死了，就像说李克强死了突发心脏病死了一样，这样的话就可以把这个事件给这么糊弄过去了，这是最简单的一种做法了。如果真死了是没有必要长期去隐瞒他的死性的，因为不可能一直隐瞒下去的，所以拖得越久的话，你到最后公布他的死性的话就更容易呢让人去怀疑他真正的死因是什么，还不如很快的就公布他已经死了，随便了找一个理由，这样是更好的一种做法的。所以秦刚应该是没有死的，而是被双规了，在对他呢进行调查收集他的罪证，还在讨论要怎么样处理他，过一段时间可能就会公布他犯了什么罪，要开除党籍什么要移交司法机关去处理去要判刑之类的。当然了这些呢那都是根据我们对中国国情根据中国政府常规的做法来做出的判断。但是呢我以前的节目一再说过，现在呢那中国是老红卫兵在掌权，而老红卫兵做事他是不按惯例来的，是不根据常理来的，是胆大妄为的，什么都敢干的。那么说不定就是秦刚真被搞死了呢。好，今天的节目就做到这里，下次的节目再见。